没有人请假。好，那今天非常的好，没有人请假啊。那么现在请林委员长酌质询，询答时间为30分钟。张院长，张院长，林委员早，院长你好。过去这一段期间，我想社会大众对于您投入台南的救灾多给予肯定。那回顾您在这个科技部的表现，其实也是一个蛮实在的人。谢谢。对，你们在面对很多的质疑的时候，常常不知道就会说不知道，那或是说没准备也会坦然的面对。我觉得这个在现在的政府是很难得的事情啦。那谢谢，我希望你也用一样实在的这样的态度来执行未来3个月的这个看守内阁的工作，那也用一样态度来面对我接着我要提出的一些质询。当然。首先我想请问院长，你知道《大伟卢曼二》这一部电影吗？我有听说。那你知道《大伟卢曼二》这一部电影里面相关原住民族涉及歧视的这个争议吗？我在媒体上看到有报道说，好像里面有些剧情还是台词对原住民有些不尊敬。那你觉得为什么会有这样的状况发生？我觉得对原住民的文化不够了解。院长，其实在现在现行的这个法条里面，我们已经制定了用来保障原住民族文化权的这个法案。是。在2007年12月就已经颁布施行了《原住民族传统智慧创作保护条例》，简称原创条例。这个条例的精神就是为了保障原住民族的文化资产，并且防止创作人随意滥用扭曲，进一步协助原住民族来保留并且恢复他们的传统文化。是的。是。所以如果8年前就已经制定的这个法条在现在有落实的话，根本不会发生大伟卢曼二这种问题。因为如果大伟卢曼二要用到达悟族的相关文化，他要取得文化达悟族的授权，他必须要先去问过他们这样用可以吗？所以8年如果有被落实，就没有这个问题。可是这个超过8年的这个条例，相关的规范跟申请办法，居然到去年2015年才研拟出来，整个申请的流程才开始。我想请问院长，对于一个已经上路8年的条例，8年来没有任何的进展，没有对大众、创作人、业者进行辅导，这个行政怠惰，你的看法是什么？如果说这8年都是没有进展，的确是，不太应该。我想这8年里面做了什么事情，请那个我们主委说明一下。向委员报告一下，在2007年通过《原住民传统智慧创作保护条例》之后，其实这里面的执法非常的多。那会里面呢，也委托了清大的法律研究所来进行这些执法的原理。那我们发现呢，最重要的这些执法，它的专用权的这个代表人要产生是一个非常不容易的事。我知道这个，我们大概在民间也听过很多次这样的说法。那我直接问，所以8年来到去年已经有开始这个施行的这个执行的这个方式，申请的方式，目前有几个民族的创作权受到保障，完成著作的程序，完成注册的程序，并且开始收受权利金的，给我一个名字就好。跟委员报告，现在目前呢，在我们手上里面申请的案子通过的只有一件了，那另外还有14件还在审查，3个被退回去要补。所以8年来，我要提的这个行政怠惰，为什么民间对这个法条不清楚？为什么会发生这个电影这样的状况？事实上，不只是民间不了解，8年来
没有任何的这个创作人，我们从坊间音乐的、电影的各式各样创作者不知道有这个法条，连政府都带头乱用。我在这边随便举两个例子，这个是外交部发行的护照，第40页跟41页上面有达悟族传统的渔船，请问外交部有经过达悟族的授权吗？跟我研报告，传统智慧创作保护条例跟一般的著作权最大的不同是，传统智慧创作保护条例是才登记，他们要先登记嘛？登记，但是他们即便还没有登记，你有去函给外交部，告诉他们说这个可能有涉及原住民族的权利哦。这个部分倒是他们没有跟我们征询。还有另外，我再另外举一个，在网络上也非常多人知道的例子，外交部2013年。国际青年大使交流计划，我方的代表穿的阿美族的衣服、周族的衣服，随便跳他们的舞，随便搭配他们的这些服装。请问你们有去函给外交部说这个可能涉及原住民族传统文化的专用权吗？跟委员报告，只要跟原住民的文化哈，不管是公部门还是一般的民间团体，只要跟我们原住民的文化有侵害或者是违反的，我们都会行文，甚至发布公、那个。所以，对，他们这样子乱用，那个时候我并没有看到原民会有出来讲任何的话。我必须要告诉院长，这个八年来的这个行政怠惰，到现在居然申请只有一件通过，我真的是瞠目结舌。而且我在民间听过太多政府把这个责任推给民间，说是因为原住民族他们的这个著作权非常难整理，不知道权利的所有人是谁。报告院长，去年民间就是等不了行政院这样子的行政怠惰，干脆民间第一个完成了这个著作权的授权，赛德克民族议会授权给闪灵乐团，完成了授权的备忘录。为什么民间明明没有那么困难的事情，结果政府八年一件都做不到？然后大伟卢曼的事情发生了以后，我们没有看到任何一个政府官员出来说这个跟现行条例有违反的之余，所以在这边我真的是感到蛮瞠目结舌的啦。一件这不算是非常困难的事情，居然八年没有任何的进展。我在这边要请教院长，你觉得为什么我们要特地创这一个原创条例来去保障原住民族的文化权？为什么要这个特别的条例啊？我觉得对于这个本土文化本来就是应该有适当的保障，这个是没有问题的事情啊。我想院长可能不知道，他背后其实有更宏观的原因。原住民族本来是台湾的主人，经过一连串外来的掠夺打压，到最后他们的土地资源逐渐被掠夺，原住民族的问题是历史争议的问题，而且现在这种压迫还透过国家机器继续对原住民族进行文化侵袭，不断的边缘化原住民族在台湾的地位。原住民族现在原住民的平均寿命居然是全体国人比全体国人还少了10岁，原住民的家庭的收入是全体国人平均收入的60%而已。不只是这些数据，几乎所有的资料都可以显示，原住民这个原本这块土地的主人，在现在相对于全体国民来讲是备受打压，非常的弱势。所以为了我们回复这一个原本这个土地的主人，我们才要设立这些相关的条例，不只是保障他们的文化权，我们要回复他们的地位以及平等。所以我们要透过一系列的法案、一系列的政策，包括追求真相，他们当初被打压的真相，补偿、回复权利，落实原住民族的自治法、基本法、反歧视法，恢复他们的传统领域，保障文化权跟教育权，最后才可以真正的让台湾社会迈向族群平等、和解跟团结。因为委员这些论点我都完全同意，所以这个就是转型正义。我刚才讲的这一整件族群正义的事情，就是转型正义。请问院长，你对转型正义有什么看法？刚才以这个原住民当例子讲的，我刚才已经跟委员报告说，我完全同意这个逻辑。所以台湾需要的转型正义，不只是
族群正义的部分嘛。事实上，还有包括最近媒体大家在谈的很多面向，例如说战后独裁时期国家暴力压迫人民，二二八白色恐怖，党国不分的不公不义。转型正义的工作至少包括四项，我在这边提醒院长以及我们的阁员：第一个，调查并公开真相；第二个，就责，如何处理加害人；第三个，赔偿，赔偿被害人跟回复名誉；第四个，让社会回复成为民主公义的状态，保障人权，防止倒退。我想院长跟大部分台湾的社会大众都知道，目前的台湾大概只有第三项，就是赔偿被害人有或多或少的做到。在其他三点，第一个真相的部分，历史档案、政府机密文件的公开、政治犯判决的相关文件、国家情报单位对人民的监控资料的公开，这个公开的非常的少。就责的部分，对加害人的审判、求偿以及是否适合继续目前担任的职位，例如说当初加害的这些法官、检察官、警察是否还适合继续在现在担任这些职位，我们都没有处理。至于第四点，回复社会成为一个民主公义的状态，例如说不当党产的返还、反歧视法、人权教育、历史教育、禁止美化独裁者、历史事件现场的保存，这些院长过去八年来，我知道你只有当了这几个月，但是你是否知道过去马政府八年来为刚才讲的其他这几项重要工作做了多少努力？我知道这个转型正义是必须一个一个个案来处理，像二二八就是一个最明显的例子。每一个个案有不同的处理方式。那像二二八，至少我知道二二八，马上就要到了。其实是有尽了相当的力量的，是，所以这个大概就是第一点的真相，二二八的真相的调查，跟第三点的赔偿。那我刚刚讲的第二点的就责，第四点的如何恢复成为民主公义的状态，事实上是乏善可陈。转型正义非常重要，从我刚才前面这样讲下来，因为它可以促进社会的和解跟团结。我们的政府过去十六年来，不管换了哪一任的总统，都在喊团结，团结，把族群和谐，不要挑起族群对立，和解团结挂在嘴里。举凡过去都这样讲，不管在任何的机会，但是团结不是只有用说的，世界上各国都用耐心、努力跟行动去进行转型正义，来促进和解跟团结。西班牙立了历史记忆法，禁止继续美化独裁者跟独裁的历史；德国立了反纳粹和反刑事犯罪法；还有东德社会统一党独裁时期的历史评价与影响研究委员会；加拿大成立了真相与和解委员会，他们追求原住民被压迫的真相回溯到西元1500年。最近连纽西兰还有许多的东欧国家，还有最近刚民主化的缅甸，他们为了追求社会的和解与团结，他们连走过这个不公不义的那一面国旗，代表威权的象征，都可以换，因为他们希望透过努力跟行动来追求社会新的共识，迎向新的团结。而我们的政府对于团结，如刚刚院长所说，那四点做得乏善可陈，甚至于我们的总统还在纪念独裁者、歌颂独裁者，继续用行动对台湾社会做出二度伤害。院长，我知道，如我刚刚所讲，转型正义是一个漫长的过程，是一个辛苦的事情，但是一定要做的。可是你只剩下三个月，我想也很难去期待说这三个月做出任何重大的动作，其实也不适合，有可能只会更撕裂伤口。但是我们回到今天这一段质询，我一开始讲的，我们是不是可以从文化权的恢复与保育，也就是原创条例这一点，只是个起步开始，三个月其实有事情可以做。林诸位，我们是不是在接着的这一段时间，可以把过去中央政府滥用原住民族的文化以及传统著作的这一些
相关的案例清点成册，做一个报告。我跟委员报告，现在我们已经成立一个专案的办公室。刚刚委员特别提到，我非常非常的肯定，长期以来确实我真的要加强在文化的保护。所以你那一份报告里面，我希望有包括这一本护照，包括刚才我们自己派代表团出去随便跳阿美族跟中美族的舞蹈，我们会再重申这些整体整理起来以后给新政府的原民会，让他们协助部落，协助各个民族可以去向各级政府追讨他们应该要有的权利，这样可以吗？可以可以。那院长，我另外要拜托你，我有看到你在媒体里面讲到说，这些资料都不会，我们相关的档案跟资料会悉数交给新政府。那我要拜托院长，如果这些资料涉及历史、涉及转型正义的，即便已经到达了法定的这个保存年限，是不是可以先不要销毁？我们就悉数都交给新政府处理，可以吗？本来这些资料哈，我想也不会，如果说即使到了这个有要销毁期限，也不急得在这三个月了。好，那就太棒了。所以其实不管是我们要交接资料，都是比较最近的一些计划。那些老的历史档案，其实本来新政府接手以后，他们都是完全可以掌握、可以看得到的。老实说，院长，你这个回答比我期待的还要好，感谢院长。难怪这一段期间会有包括民进党的委员也说问您要不要干脆到新政府入阁。没有，不敢当。接着我要问的问题是台湾人民都非常关注的事情，也是我一直以来想要请教执政党的问题。马政府一再强调九二共识、一中原则的基础上，推动两岸的和平与对等尊严，还说两岸关系空前良好，这与许多民众的感受落差非常的大，尤其感受到不到对等尊严，只感受到国际场合上面遇到中国的时候都不断的退让跟矮化。我想请问，最近中国在与我们有主权争议的这个南海部署 HQ9 飞弹，越南已经正式向中国大使馆表示严正的抗议，菲律宾表达中国侵蚀了区域间的互信，为本来已经紧张的局势雪上加霜。另外，日本跟美国也表达严重关切，认为进一步升高了区域的紧张。我们至今除了国防部以及外交部发表过不痛不痒的持续关注中的言论以外，根本没有表达严正抗议。在这边，院长，你是台湾的最高行政首长，我给你一个机会，你要不要表达严正的抗议？我想马总统已经特别讲过这个南海的和平倡议，对不对？是。那个，所以我们希望南海本来就是一个，国际上面大家可以把它看成是一个不要有冲突的一个地域，我们当然是这样期待。马总统已经宣示过了。所以，相对于刚才举的越南、菲律宾、日本、美国的说法，我们面对中国就是不敢严正抗议。我们大概可以说的范围就是像院长刚刚说的这样，而且我们反应还慢了半拍，因为对方的这样的反应大概是一个月前就已经说了。我想政府用这样的态度面对台湾人民要的尊严，但是台湾人民在国际之间拼搏并不是用这样的态度。不管是台湾人在影展、在体育赛事、在国际场合，只要被打压，都常常会为了尊严要求主办单位为台湾证明。近几年国际体育赛事上面也有很多台湾的民众到现场去举着“台湾就是台湾，不是中华民国”的标语。我想，因为台湾人民非常重视尊严，所以马总统以及政府每一次到了国庆或是元旦的文告的时候，都会一再强调两岸关系在九二共识的前提之下要对等尊严。所以我相信马总统不管是不是真心的这样讲，他知道台湾人民要尊严。那个跟委员报告哈，至少在我有经手的这个亚投行的事务上面，我们是非常坚持对等尊严。那最近对方讲了一些不适当的话，我们也透过陆委会有去反映说，这个说法我们不接受。好，那我在这边要问的，除了你们的说法，或是你们政府代表跟中国的代表，只在那一个密闭的会议室里面的那一种对等尊严以外，放大到整个国家，这种九二共识、一中原则、两岸是非国与国的特殊关系、同属一中的这一种理念，你们的理念不是我的理念，
这样子的理念，在追求对等尊严上，如果在国际场合是什么样的样貌？举例来讲，今天假定是一个国际的这个体育竞赛，应该是怎么呈现？我们被叫做中华台北嘛，那对方应该是怎么样？我们在所有的这个体育赛事里面，因为根据我们跟奥会所签的这个协议啊，我们的名称改成中华台北。是的，我知道。所以现在中国他们叫中国队，我们叫中华台北，这样子是对等尊严吗？即便签了这样子的协议，你的心中认为这是对等尊严吗？我想我们在国际上的这个特属于这比较敏感的这个身份呢、啊，大家都知道。我们现在讲两岸关系是过去66年来最好，这是基于这个一个相对的一个比较。我想比起过去，我们现在在国际上得到的尊重的确是超过以前的。我要再问一次，我的问题其实非常的简单，也就是我相信你们也不敢讲对方叫中国，我们叫中华台北，这样子是对等尊严。而我林长佐以及许多的台湾人民要的对等尊严是台湾中国是两个正常的国家的关系，在国际上应该是两个正常的国家被平等看待。但是这与马总统马政府八年来的看法不一样，我了解，因为他一再的强调两岸九二共识一中原则共属一中，而且是非国与国的特殊关系。马总统一再强调是九二共识一中各表的这个关系，还有非国与国的关系嘛？这是根据中华民国的宪法所得到的一个结论。OK， 所以我要再问，就是依照你们这样子的逻辑，在一个国际赛事上面，既然中国队跟中华台北队这样子不是对等尊严，也就是照你们逻辑，最后的对等尊严是怎么样？一定不是我们讲的台湾跟中国队嘛，也不会是某一些其他人讲的其他名字，应该有一个你们心中的终极想法吧？在我们宪法下面呢、啊，我们就是一个国家，我们不承认对岸是一个国家。是，对，所以对岸也不能是国家，就像我们是用中华台北，不是用国家的名义。因此，我必须要讲，就是说，你们既然也认为我们现在是一个特殊敏感的状态，我们是被矮化的，叫中华台北，对岸是叫中国，他们没有被矮化，因此在你们的逻辑，不是在我的逻辑哦，照你们的逻辑，照马政府马总统的理念，真正你们的这个政策执行到底，要实践你们口中的对等尊严，就是对岸也要矮化他们，叫做不管叫中华北京或什么嘛，也就是这样子，他们叫中华北京，我们叫中华台北，就实现了马总统说的两岸是非国与国的特殊关系嘛？在很多国际组织上面，其实并不是说我们希望怎么样就可以怎么样。当然我懂，我只是要知道，因为毕竟对等尊严也是马总统讲的，但是你们的心里至少要这样希望吧？因为对等尊严你们讲的，你们心里有放着说，有一天我要打压他们，他们要变成中华北京，他们要降下他们的五星旗，升上他们的奥会旗，他们也不能唱国歌，改唱任何的替代歌曲吧？你们心中有想说，既然讲了八年的对等尊严，总有一天我要达到这件事，你们有这样想吗？在国际组织上面，他怎么处理两岸的这个名称是国际组织的最后的这个决定，但是我想就这个。我们现在来讲，中华台北是可以让我们参与运动赛事的一个名称。我们回到我最早前面讲，我是实事求是的话，我了解。就像我刚刚讲的，影展、体育赛事、国际的场合，台湾人民都有用实力、实际的参与。所以我并不是在跟你谈实际的参与，我在谈的是尊严。也就是说，我们可以在里面比赛，但是我们被矮化了，我们的名称被矮化，而没有关系，因为对你们来讲，两岸是非国与国的关系，因此中华台北事实上没有被矮化，因为这就不是国家，那对岸就应该是中华北京。可是你们也不敢这样讲，你们也不敢这样想，那哪有对等尊严呢？委员，我们在国际社会上争取的一向都是用我们正式的国名，用正式的参与的方式，这是我们的努力的目标。所以你说的是中华民国吗？是的。好，在这边我总算等到这一句，因为如果你心里希望的未来在国际上终极实践的是中华民国与中华人民共和国共同存在，那个这个就是两国论，这是两个中国，而且你是华独，现在乡民常常最流行讲的华独，这是你们二位心里的想法。不是我的想法，我是台独，但是我敬佩你们是华独，因为你们至少跟马英九比起来，你们跟马总统是不一样的。我们是根据中华民国的宪法在争取，可是我们也很务实的在国际社会上，我们有不同的这个优先次序的名字，譬如说中华民国或者称呼台湾，我们都可以接受。
是，所以我们现在回来，我还是要回到，既然马总统说的他不是华独嘛，他一定不是华独啊，跟你们二位的心里的话不一样。但是马总统要的是非国与国的特殊关系，因此在国际之间，我们不可能实践你们那种奇形怪状的两边都不是国家的名字，两边一边叫中华台北，一边叫中华北京，这种奇形怪状的，你们过去八年没有实践过，未来三个月应该也不会。如果新的政府还听你们的，他们还去想办法要对方变成中华北京，也不会实践。我在这边要讲的是，按照九二共识一中原则，有可能有很多的成果，但是绝对没有对等尊严。而对等尊严，从我刚才前面讲下来，台湾人民是非常的要求。所以我在最后这边，我只要补充一件事，因为我也不相信三个月你们有可能改变成为说要台湾跟中国，我想是一边一国。不是这三个月，过去八年其实我们在国际场能够争取都已经在争取了。对，我在哦，所以是要争取对方叫中华北京，还是说我们中华民国我们当然是几个层次。第一是我们的名称不能被矮化，这个我们在所有场合能够争取都有在争取。张院长，我觉得你要稍微注意一下，你自己发言是自己的意见还是马政府的意见？如果你争取的是中华民国跟中华人民共和国同时存在，那这是华独，这是两国论。你要小心，这跟马总统的想法是不一样的。那我要讲回来的是，按照最常理的判断的逻辑，他需要的两边都是矮化，也就是马总统希望的两边矮化应该是对岸叫中华北京，或是其他不叫国家的名字，但是他也不敢讲。所以我回来这边讲，就是不管是马总统心里想的那种非国与国的对等尊严，过去达不到，未来三个月达不到，如果新政府还听他的，支持九二共识一中原则的话，也达不到对等尊严。在这边，我想我要收个尾啦，张院长，张院长，过去这一段期间，国民党政府在选举期间一直不断的强调，你们是2300万人民里面跟共产党可以把关系做得最好，我可不可以拜托张院长，未来三个月协助台湾人民，支持台湾的民主？既然台湾已经透过选举，在国际各大的媒体都解读为台湾人民不支持过度亲中，甚至于不支持九二共识一中原则，你们可不可以透过相关的管道或是热线，告诉对岸，告诉共产党，请他们不要因为新政府不支持九二共识一中原则，就用恶劣的手段来对付台湾。我们有看到很多中国传出来的讯息，他们有很多恶劣的手段，说如果新政府不接受九二共识一中原则，他就要用很多恶劣的手段来对付台湾人民。委员，你可以帮助台湾的民主去跟对岸讲这件事吗？我想委员一直在提一中原则，事实上我们还有两个字，各表一直也非常强调。我想马总统在新加坡跟这个习近平的会晤，后来在后半段里面也把这个各表讲得非常清楚。我现在还是要回来讲。不是我们自己讲什么，我讲的对等尊严是在国际上面看起来对等尊严是什么，不是我们自己讲话讲什么。那我现在不再回去照前面的意见，我现在回来讲，你们可不可以帮助台湾人民，帮助台湾民主跟对岸讲这件事？报告委员，在所有我们跟对岸接触的场合，我们一再强调，譬如说陆客、观光客要继续的来，譬如说中转要持续的扩大，要维持两岸的和平和谐，这个维持现况，我们都不断的表达。那我要拜托。至于说陆客是不是要继续来，是不是可以保障台湾的观光，这个大家有很不一样的看法。但是至少不要用恶劣的手段来对付台湾人民。希望未来你们可以透过公开或是私下的管道，帮助台湾的民主，帮助新政府开展他的政务。拜托。最后，我想请问院长，你知道今天是什么日子吗？2月23号。2月23号在历史上发生过什么事吗？对不起，不知道。78年前，1938年的今天，中华民国空军飞来台湾，轰炸了台北松山。这一次的松山大空袭是中华民国第一次轰炸台湾。中华民国的空军联合了苏联，投下了280多枚的飞弹，在造成了许多台北人的严重伤亡与财产的损失。院长不知道这件事。这个日期我不记得，但是您讲的这个事件我知道。对，但是它没有被写在课本里，这个是真真实实的台湾历史。我要举这个例子，其实是因为曾经来台湾轰炸、来台湾造成台湾人民伤亡的中华民国，战后居然只剩下台湾，它可以逃过来，进行独裁统治，就是这么荒谬的事情。
才会造成我刚刚讲台湾有这么错综复杂的历史。我想这个是一个历史悲剧哈，当时二战期间发生了很多不愿意看到的事情，所以这个也是一件，但是不能说是中华民国轰炸台湾，当时台湾在日本控制之下，美军当时对台湾也有很多的动作，美军到了太平洋战争开始的也来轰炸台湾，我知道，因为中华民国跟美国结成同盟嘛。你不能说美国来轰炸台湾啊！我要讲，美国的确来轰炸台湾啊，不过我现在不是要跟你争论谁来轰炸台湾，我要讲的是，这是一个非常复杂纠结的历史，所以才会有族群之间的裂痕，族群之间的不公义，造成我们社会的伤痕。为什么我前面告诉你转型正义很重要，就是因为要更用心的去实践，也是因为这样纠结的历史，台湾人民要一个尊严这么的困难。 我希望院长可以用心的去思考这件。好，谢谢林委员的质询。